国民没眼看。你好，我是秋月。进入全新的一个星期，同样的这个星期一到五呢，每天晚上九点我们都会准时和你跟进时事的发展。那很多人呢就很好奇，到底怎么样才可以收看到已经播出的节目呢？除了说你现在可以轻轻松松的透过壹电视的机顶盒，又或者登入到 ETV.MY 收看我们的网络直播，那你也可以加入我们的面子书专页，只要在 Facebook 呢搜寻国民没眼看，就可以重看之前已经播出的节目了。这个时候呢，马上带你来掌握一下今天就是6月6号星期一的没眼看头条新闻。政府计划推广全民医保 One Care 系统，以便解决贫困人士没钱看病的困扰。总检察署将根据停令向不愿回国服务的公共服务局海外奖学金学生采取法律行动。又有一名印尼女佣怀疑遭虐死，怀疑雇主夫妇立即。好，先欢迎今天晚上的两位嘉宾明烈还有加马。那刚才看了三则今天的没眼看头条，首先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则，这个已经是我们已经很好奇的，到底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全民医保，而且呢特别强调穷人可以免费看医生，那你们会不会觉得特别的期待呢？我觉得在还没有这个导入这个医疗系统，因为外国已经开始这么做，但是很显然面对一些财务上的一些问题。但是在还没有做这个以前，我觉得我们更需要的是你的医疗品质怎么去确保。嗯，因为实际上现在整个公共医疗体系，现在我们也是很便宜，包括什么一个大马那个药房什么之类的，一块钱就可以解决问题。是，可是问题很多还是不愿意去到的那些地方去看病，因为我觉得医疗品质，因为他们很多时候都是有一些这个实习医生在操刀，嗯，所以大家心理上不是很踏实。我反而比较担心，就是说现在已经有的这个医疗体系，一块钱你就可以去看病，对吧？你每天都看到政府医院了，外面都是排长龙的去看病的，有人要等很长的时间才能轮到他看病。那你有了一个这样子的医保之后，是不是这些人就凭这个医保会排除在这个现有的体制之外呢？是，而且还挂着说，可以解决那种穷人没钱看病的困扰。我就开始在担心说，因为现在卫生部还说他要听取人民的意见，收集更多建议，包括说这个穷人的定义怎么去下标，怎么去归纳出到底哪一个 category 是穷人。嗯，对，我觉得说你说要先解决穷人看病的问题，你现在不是说一个大马已经在推得很火热吗？那你继续再推吧，你继续再成立更多的那个诊疗所，因为你现在要缩短这个医生跟病人这个比例，对，你朝这方面去努力的话，就可以达到目标。既然能够达到目标，为什么还要这个医疗这个健保这个问题呢？我想这个东西可能背后一个议程，就是对，我就不知道他是要服务这些穷苦的人士呢，还是要通过这种方式来集一笔这个资金来服务于一些私营的这个医疗机构，有一些朋党的东西可能跑出来的。是哦，他这个全民 One Care 的系统，你们开始会联想到幕后的一些问题所在。这是很正常，已经有很多前列可以共参。参考的了。OK， 所以现在在收集意见的阶段，你们会给他什么意见呢？除了刚刚提出的比较是负面担心的阶段，我觉得是应该你要先看他整个的这个计划是什么。嗯，他怎么样来收集这个保险的费用，又怎么样让这些所谓的他认为是穷人的人去申领这些保险？这个计划的这个，而且整个到最后是你那个作业要透明化，对，谁有资格是来承包这个东西，他是怎么去作业的？那到底是说人民到时候付费会被变成说，哎，大家老百姓，如果你没有生病，搞不好你要缴这健保费，每年都要，反而会增加一些增加测评人的负担。所以说到这个健保费嘛，我就开始在想说，你看大型医院他们会不会说排除在外呢？还是也会列在这个医疗保健的名单中？我想大型医院基本上这种。这贵族医院嘛，他们的利基市场应该是相当的稳，他基本上不会受到影响。对，他是会说针对中下阶层里面这些这个，不生病也要缴费，而且可以，他可以这种方式，就是说 ，OK， 你获得这种保险的时候啊，那你要看病的时候，你将来你不能在我政府医院来看了，你在我政府医院之外指定的一些的 clinic 去看病。那你就没有机会来到这边了，所以这样的话你可能就被排斥在现有的体制之外了。所以它还是会有一些不完整的可能性存在。是，对，这个东西就是我们担心的，但是我相信
他们可能也会意识到有这种问题，只是说最后可能某一些力量会把它诱导在某一些决策方面，所以到最后情况结果，我们觉得我们谈了我们善意的建议，但是未必人家可能不见得听得下去。我们就拭目以待，看看会走到哪一个阶段去。刚才说到健康嘛，每个人都要希望自己可以健康，可是呢，我发现在奖学金的部分呢，国内出现一些不健康的情况，包括说我们刚刚提到的这个海外奖学金，现在呢，根据官方的统计，有500名呢是没有办法在海外就是回国来缴付，而且现在也上诉了，包括有195人呢，随时会发出这个追讨信。是，现在这个问题，这个我们的公共服务局这个奖学金嘛，谈到这个公共服务局本来是培养这个技术、这个官僚养成的一个很好，为国家而培养这个人才，他现在走的好像其实他的宗旨并不是这样子，为了培养人才，因为人才变成是有别的渠道可以代替的，所以我觉得如果要解决这种问题来讲，你的人才培育，你是不是应该回归给教育部来管这个东西？然后教育部才来鉴定东西，这些人应该给谁？那么这些人本身，这学生以后要回来嘛，对不对？回来本来是一个服务的性质，但是现在的话，很多人就是老百姓的想法不是这样子，他这边说，哎，我成绩好，我就应该去拿，他没有想到服务这个层面。哎，可是拿之前，他不是已经有这个标准在的吗？就是说你必须要回国服务。我想他们之间可能会有一个协议的，那这个协议有没有遵守啊？过去可能并不是很硬性，有一些软性，有个灰色地带，对吧？但今天来讲，我觉得政府这样做也没有错，他可以去起诉他，而且不但是起诉，我希望如果可以的话呢，你公布这些人的名单，是些什么人。究竟不愿意回国，就像那些拿那个代学金不付钱的一些工人，那我相信可能他这个最近也是这个公共服务局奖学金炒得很火热，也许可能是要遏制一些，说明年你如果没有这服务热忱，你就不要来申请，那是不是这样子可以就少一点人来，这个问题就少一点。在政府提供的这些奖学金也好，那个代学金也好，除非是有一些规定啊，否则一定是要撕破脸才可以追讨回钱吗？我觉得这个有点反映到我觉得应该国民意识上面应该有这样子的一个觉悟吧，你既然拿了国家的钱去外面读了书，你理应回来为这个国家服务，对不对？或者你更高尚一点，就是 OK， 我不回来了，但是我把钱还回给你，这也可以，这也能够接受，对吧？那你们的观察了，为什么这些人他不愿意回来呢？我想可能就是说你发现因为良禽择木而栖嘛，凤凰择梧桐而栖，有更好的一个发展的话，谁可能就要回来？这当然，这个国家自己要检讨。如果你做的不好，人家是出去就不想再回来。这个现象也不只是在马来西亚，很多国家都有这种现象。比如说，伊朗他提供的奖学金，中国提供的奖学金，他的人民出去以后，他也有不想回来的这种情况，对吧？但问题是，如果你愿意拿政府的奖学金的话，那你为什么没准备好回来？啊，听起来就蛮可悲的。因为我之前呢，听说这个我朋友去新加坡念书，他们反倒是没有这样的情况出现，特别是在新加坡，他借贷了新加坡的这个奖学金啊，或者是代学金都好，他们还是会乖乖的，就是听政府的话，新加坡政府的话。说不准，这新加坡政府有一个很强硬的手段啊，可以就是让他们。但是我觉得一般上人家感觉新加坡适应那边的环境相对比较先进，其实很多人去那边就是不要回来了，而且新加坡政府也知道说你马来西亚奖学金不容易拿，我就给你一些，所以就现成的人才你就为我所用了，人才就外流了，直接外流哈。那我们刚刚提到一些蛮可悲的情况，包括说以下这一则，上个星期我们来谈呢，就是马来西亚跟印尼政府呢签署了这个谅解备忘录啦，开始即将在两个星期内呢引进印尼女佣解冻了，结果没想到呢这几天就看到了在PJ 一带 SS2 呢发生了女佣遭虐死的案件，两位。怎么看待？这会不会很讽刺呢？才要开又有事情发生了。其实这个是将不会这样子结束的，这个事情还会继续发生，这反映了我们一个国民劣根性。然后我们对待女佣从来很多时候我们都发现一些的人民啊是没有把他们当人看的，他们物尽其用，对，物尽其用就是说一天跟尽量把工作给他便宜，然后就是说然后又好用，就是拼命工作加重给他，你用就用嘛，干嘛还要伤人家身体，对吧？我想这个也显示，其实我们觉得说，我们回想以前没有你用，其实我们很多生活还是可以过，对，还是照过嘛，对不对？对，那这个还是依赖一种文化，一种不太高雅的一种文化。所以这样的问题，你们是看准它是不会有一个结束点的，会继续，除非我们国民整体的素质有一个提升了。对，所以是国民的错吗？是国民的错。是国民的错，这会不会让两国之间关系更加紧张？如果这是一个引爆点的话，这是有可能的。
不过我想他们应该很快会扑灭这个，会协商，然后来很快的这个扑灭。可能马来西亚在某一方面又让步啊，啊，最标准的动作就是我们在严格的那个审查，发现到底有没有妥善的解决，然后或者又是给这个保姆给这个女佣买保险呐、啊，然后再提升女佣的这个薪水啊之类的，多一点点附加条件。OK， 看来是真的是没完没了。国民也看，我们广告之后继续谈。